小满，我走了，原谅我没有当面告别。其实我是看到你报名了轮滑社后才去学的滑板，在你毕业前我有好几次都想把这件事情告诉你。苏子峰，我不想只被你当成弟弟来对待。但每一次我都害怕被你拒绝后，我们之间连朋友都做不了，所以没有说出口。来大东村之前，我收到了心仪学校的 offer， 现在我已经做好决定了。这个角度拍照真亏你想得出来。你也可以。去巴黎了。前面为了吸引你的注意，我的有些行为比较幼稚。快点，热水拿拿。现在我明白了，那不是爱，只是我不想在生命中留下遗憾而已。你替我把滑板送给林姐。另外，祝你永远幸福。昨天，林仙他终于向我表白了，我们在一起了。生活就这样一天一天的美好而平淡的过着。他跟我说了很多他以前的生活，以前的他除了工作，不把任何事、任何人放在心上，看起来让人羡慕，但过得很累。他告诉我，他喜欢现在在大东村的日子。林县慢慢学会了种田，虽然他还不是很熟练，有时候还会闹些小笑话，但他真的很认真。最近他在地里忙碌，我在家做饭。现在的我们很幸福。
吃饭。好。林夏，洗手过来。嗯，快来，饿了吧？这儿也是，哎呀，这边也是。好了，我自己来。小满，哎，吃饭呢？哎，光博，光博，一起吃点啊。这就做好了，哎，你吃啊。好。哎，快吃吧。嗯。这个鸡蛋，好，快尝尝。嗯，你自己吃。手怎么了？没事，放松一下就好了。你以前没插过秧，肯定这次不习惯了。你怎么不早说呀？我怎么可能比你还弱啊？我种田都种习惯了，你跟我哪有可比性？嗯，你手都这样了，我来喂你吧。好了好了，不逗你了，我喂你，知道您了。来块大的。这次真给我吃啊？真的。不吃了？你怎么还生气了？我喂你，我喂你。怎么样？嗯，好吃。尝尝香。想起你，温暖我的心。